我们先从卫星云图上面来看，海葵台风目前的位置的话，在今天早上7点从中国的福建跟广东的交界进入中国大陆。那目前中心已经来到中国的广东省，整体的结构明显的减弱，因此已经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对台湾的威胁已经解除，因此气象局已经解除了台风警报。我们先来回顾这个海葵台风整个侵袭的过程啊。海葵台风其实大概是8月28号在菲律宾以东的洋面形成，随着台风逐渐的靠近，气象局呢在9月1号的时候开始发布台风警报，而台风的暴风圈大概是在9月3号的时候碰触到台湾东半部的陆地，东半部的风雨率先的增强，甚至到9月3号的下午3点40分，台风的中心由台东的东河乡登陆。台风中心附近破坏性的强风也为东半部带来很显著的强风现象，尤其是在登陆点附近的成功、东河以及绿岛的部分有出现16级的强阵风，而且在登陆的当下，其实周遭的乡镇都有13到14级的强阵风出现。台风通过台湾的速度很快哦，在当天晚上8点就由高雄的梓官进入台湾海峡南部，随后速度放慢，在今天早上才登陆中国大陆。而在这一段期间的话，其实也为台湾各地带来明显的强风的现象啊。除了刚刚提到的成功附近的阵风以外，在台风通过中央山脉之后，台南、高雄的阵风也有来到9级的状态，而包括了澎湖的东极岛也出现了12级的强阵风。其实在这段时间，台湾各沿海以及离岛普遍都有8到10级的强阵风出现，风力的现象算是相当明显的。而降雨的现象呢，其实也非常的可观。在2号开始一直到警报解除之间，台风其实为台湾东半部以及南部带来相当可观的降雨，其中最大的累积雨量是出现在花莲县的秀林乡，有来到1111毫米，而另外包括在台东、宜兰，甚至是高雄和台中，比较像是中央山脉棱线的部分的话，也都有500毫米以上的累积雨量。而另外在台风逐渐接近金门的华南沿岸的时候，其实也为金门带来了接近200毫米的累积雨量。我们要提醒哦，虽然台风警报已经解除，不过由于在山区连日大雨的状态哦，在未来这一段时间前往山区活动，一定要特别留意安全。而在今天的天气的话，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其实还是相当的不稳定哦。我们看到热带性低气压的外围环流持续从南来带来相当多的对流包。因此我们预计今天在全台各地包括各离岛都还是会有短暂阵雨的状态，有时候雨势还是相当明显的。现在我们是针对台东跟恒春半岛发布大雨特报，而到了今天中午过后，在午后热力作用的加强之下，也会有非常明显的午后雷阵雨出现，尤其是中部跟北部，我们不排除在中午过后可能会有局部性大雨，甚至是短延时的强降雨发生了。另外在西南部沿海的浪今天还是比较高的，我们在西南部沿海的浮标还是有侦测到2米左右的浪高，因此虽然警报解除，在今天天气大家还是要特别留意一下。